写哦，基本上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这个难度比较高哦，所以我直接叙述一下。所以我第一个，我们先抓到 table 了，所以意思是说我把那个table 里面的所有的程式码都放在这个物件里面 ，TBL， 所以 TBL 里面放什么？就是放这些东西。好，那等于是有点像缩小范围了嘛？等于是说，我们本来网页里面有这么多程式，那我现在只有抓到中间这个区块的 table， 然后我要的东西又在里面嘛，所以一个一个慢慢把它找出来。OK， 好，那我把它放在这里，接下来我要找什么呢？找这个 TB table 里面的什么呢 ？TR。哎，有没有看到刚刚有个 TR 实际上指的就是什么？指的就是一列啊，特别是要找这个，哎 ，T 这个是 table 整个嘛的啊，下面 T8 就不用管 ，TR 就这个，意思说这一列啊，这一列里面也有 TH， 所以我要把这一列先抓出来，然后再把这个 TH 里面的东西帮我选帮我把里面的嘛，像股票代号啊、时间等等抓出来的话，那我程式该如何撰写？接下来就跑一个回圈。从哪一个呢？从这里面所有的列哈，一个一个啊，从零开始，所以后面 legs 总共有几个？总共有几列的意思？减一。然后呢，再把里面的 td 抓出来。可是有里面可能有 td， 也可能有 th， 像这个上面这边叫 th， 有吗？这个是 th。那底下这个台泥这个按右键哦，检查一下，这个叫 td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其实这个也是做网页里面哦，反正是储存格。在栏位名称叫做 th， 下面的话都是叫 td 哈，这个可能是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这个是固定的名称哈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要抓的话，那我就跑个回圈，把里面每一列先抓出来，抓出来之后呢，再把里面的 td 抓出来，好 ，td 里面的那个资料抓到之后的话呢，然后呢，但是有一种可能性，如果抓不到 td 的话，那你再帮我找找看有没有 th， 所以底下这个叙述是。如果哈，哎，我如果找不到 TD， 那你就换一个方向找 TH， 或者这边其实可以改写成一个逻辑判断，如果有 TH 就抓 TH， 如果没有 TH 就抓，这也可以哈。然后呢，把里面的字抓出来的话，叫做 inner text 的一个属性，把里面的资料抓出来，所以它一个一个帮我把它抓出来啊，直到资料全部抓出来为止。